长缨戎马失分武，愿赛金戈在手荡胡虏，权界三寸狼毫比，信曾披锦羽织风雀，但君不知老将之父归于我，连族位移居为卧，传闻一战百姓愁，两岸露宿风餐誓不辞，沿江传闻一战百神愁，两岸强兵过未休。东汉建安十三年，曹操挥师南下，欲取江东。江东之主孙权力排众议，与刘备缔结联盟，聚曹操百万雄师于长江之上。孔明夜祭，东风起，周郎晚奏，火龙吟。但见赤壁江面，火烛烽飞，烟炎张天，曹操的连环战船顷刻便陷入了熊熊火海之中。丞相，此地不宜久留，且请上岸再做打算。水兵将至，大声之下比必清晰，众将听令，收据本部，列阵御敌。诺。休叫走了曹贼。两军相争，丞相休怨关某无情，范儿等卖首，云长误伤无主，徐云长得胜，正是良机。众将与我共擒曹操，复兴汉室，正在今日。救困扶危，以安天下。谁敢与我决一死战？弟兄们，给我上！范儿等，还原众康安在？全军冲锋！直取刘备！大哥，贼将休要逞凶，看我飞黄之策！此坏无大事，众军听令，休得恋战，徐徐退往乌林。逢此大败，尚能调遣有度，曹孟德果非无能及也。哦，若非英雄来救，几乎狼狈。昔年一别，迄今二十四载矣。刘皇叔施恩不图报，如今忘却，自在情理。却说当年，
奋强突固，无坚不陷。敌为抵挡，给我杀！
还抵挡。给我杀！给我杀！